接下来各位的话进来的话，就会进到我们实际上的一些家电的实验室。各位可以看到开始出现的一些产品，就会其实就是大家家中会出现的不管是烤面包机啊、果汁机、咖啡机，那这边可以看到的是我们的吊扇测试区。那到这一站的话，可能有人要先跟大家讲一下因为家电的部分来讲，因为各家都有它独家的造型所以说有时候来讲，有一些东西可能不能拍摄。那有一些东西可能像这种来讲的话，大家会觉得这个也对大家很不好意思，因为你会觉得样品怎么那么丑实际上其实是因为客户送测的样品，那我们要把它的就是各家客户的测试送来都是它的商机。那我们来讲的话，会把它的一些特征啊什么尽量的把它掩盖掉。那有几个东西，像比方说这个电路的话，可能就是各位在这个就不要去拍摄到这个因为尤其电路设计非常的敏感，可能就是尤其这个是某大厂的一些实际上它的灯具的驱动器。那我这边来讲会跟大家解说，但是这个东西可能就不要拍到。那至于其他的像这些，我大致上都把一些客户的厂家型号都封起来了，那这个就比较没有关系。那好，那各位可能拍照的时候，不好意思，麻烦注意一下。好，那大家可以过来一些。那我们讲到家电测试来讲的话，首先我们大概主要有几大类的测试。那第一大类我们叫做 normal testing， 也就是模拟它实际上运作的这个测试。那各位可以看到，那我为什么摆这个部分来讲？实际上它运作的时候呢，那各位可以看到这么多的这个线，它是在干什么呢？这个是我们称作热偶线。其实它是在量测温度的部分。那包括各位即使看到这样的一个小小的灯具的驱动器来讲呢，那针对上面的每一个元件，它都要能符合我们这个温度的规范，它温度不会超过，我们才视作是安全的。所以即使是这样子小小的一个这个驱动器，我们都要连大概30到40个点来做评定。是 ，OK， 那好。那然后各位看到，如果是这个果汁机呢，那我们刚才讲到第一大类的测试，我们就要用实际。如果是果汁机的话，那我们就要用实际上要用这个红萝卜跟水，那也是根据我们标准上面来讲，它就一定要用一定的比例，红萝卜要切到怎么样的大小的等级，然后这样的来做实际上的评定。然后它实际上做出来的曲线呢，我们总共要做像这样的一个果汁机，我们就要用，各位可以让我们准备很多，我们就要用10个 cycle， 我们要打10壶，模拟好像我们一般买回去在打果汁，它温度的曲线，大概就会是呈现一个怎么样的分布，那我们最终会看它们的最高点会不会有超过，是。那这个是正常的测试。那不同的食材，比方说，如果你是做到松饼机的话，那我们就要实际上做松饼。如果你是要做烤箱的话，那我们就要用汉堡肉，我们就要用吐司来做。那汉堡肉当然不是你去早餐店随便买的汉堡肉，像比方说我们用的汉堡肉，我们标准里面就有写它的直径就是要直径要多少，它的厚度要多少，它的肥瘦的比例是要70-30。那这些来讲的话，所以这些汉堡肉就通通都是定制的，不是说随便买汉堡肉来做。所以所有的食材都是要符合那个标准里面的规定。那这个的话，是我们称作就是模拟正常使用状况下的这个测试。那第二大类呢？第二大类的话叫做异常性的测试。各位可以看到这边准备的样品，其实这个非常的常见，在各位的可能是电脑的后面什么都会看到这种 DC fan。那大家都知道这种风扇类的东西，其实它里面温度最高的可能就是这个实际上马达的线圈。那有的非常的小。那我们这些来讲都要把它实际上做拆解，然后把它量好它的温度。可是为什么把它放在这里称作异常性的测试呢？如果它的风扇是正常性的运转，那我们就应该是称作第一大类的模拟正常。那这个在做的时候，我们会把它这个扇叶锁死。然后这种因为马达大家都知道，你把那个转子锁死的时候，它整个电流会非常高，那整个温度会是最高的状况下。那我们要在这种锁死的状况下，我们这样的话要做18天，看它的温度会不会超过。然后这时候来讲，各位可以看到我们一些测试的设置那包括下面有这个宣纸的部分，然后上面的话要盖这个纱布，这些都是易燃物。也就是在这18天里面呢，万一这个温度有超过，会把这些东西引燃的话，那这个测试的话，就是我们就认作它是不安全的，它失败了。那像各位可以看到我们吊扇测试区，你会觉得那几个有点灯的吊扇不是应该有扇叶在运转吗？那它现在在做的，也就是我们讲的马达锁死的测试。是，
是，那我想大家家里都有吊扇，一般人不会，你自己买回家吊扇之后不会没事把它扇叶锁死，然后锁个18天，看看你家会不会烧掉。对，没有人会做这种测试哦。但是如果是有 UL 认证过的产品呢，哦，那其实我们在实验室，在我们能控制的环境之下，都帮大家考量了这些安全性的问题。是，那这是第2大类异常性的测试。哦，那如果是第3大类呢？刚刚如果各位讲的话，我们称作一些机械性，也就是一些机械性物理上的一些测试。比方说，刚刚在楼上看的是外壳的一些耐燃的程度。那我们在这边来讲，是针对外壳的一些强度来做这个测试。比方说，一样是塑料的外壳来讲，这个烤面包机非常的常见。那我们要评估这个部分的时候，首先我们会根据它的结构，比方说它的电热丝，烤箱它这个烤面包机它两侧有电热丝嘛，然后前端可能有一些电路。那比方说，我今天要在我们考量这个点非常的靠近电热丝，我们会在最靠近电热丝的部分，我们要做这个强度的评估。那这时候来讲呢，这个测试比较简单，跟大家示范一下。不过大家可能要稍微离远一点，因为这个铁球有时候会乱跑。对，因为我们实际上在做的时候，其实我们穿的都是安全鞋，是，这是实验室的标准配备。比方说，如果我们判定这个点是最接近电热丝的点，那我们这边来讲的话，是，好。那我们会根据，如果它有3、4个点要做的话，我们会分别去做这样的撞击之后呢，那各位可以看到这是什么？很像它的形状，很像什么？其实就很像我们的手指。对，那如果它做完这个撞击测试之后呢，那如果它的外壳上面有一些裂痕，或者是它整个外形有一些缝隙产生了，这时候我们就要用这些模拟的手指去看看这些我们的手指会不会实际上碰到一些不管是热的部分、一些带电的部分，这都是完全都不允许的。如果发生这些状况，那我们称作这个外壳就是不符合我们的安全的要求。是，所以它手指会有一些数据滚退，还是？我们有好几种手指，这是我只拿最基本的一种，有一种是金属的，那接触到的话，那它是会有一些显示的，还有 touch 到一些点，它是会显示。那这个的话，可能就是一些我们物理上的目视的判断而已，是用这个手指。对，其实我们有蛮多不同的这种测试在用的工具，然后这些来讲的话，其实全部都是要校验的，所以我们用的所有，包括它的尺寸，每一个上面的角度，这些完全都是要符合我们规范。那除了这个外壳强度之外呢，那各位家里应该非常多这种手持式的东西吧？不管是你吹风机啊，或者是电熨斗。那电熨斗这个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那怎么说呢？因为我们电熨斗在用的时候，第一个都会插电，对不对？然后而且电熨斗里面这种蒸汽式的，里面都会装水，对不对？那如果这个不小心摔到的时候呢，那如果有一些什么问题，水直接就灌到那个带电的里面去，那是不是就发生短路？就整个如果会起火燃烧，所以说这种测试在做的时候呢，那我们就会根据这些，我们还有一个测试，就是我们称作衰弱测试，也就是说，比方说我们做的测试来讲的话，大概是90公分。其实各位可以看一下，其实90公分基本上就是类似接近于我们那个桌面的一个工作的高度。所以说，如果从这样的一个高度下去做衰弱的话，实际上我们在做的时候，这个电熨斗是要插电的。然后里面是要装满水，装到它的满水位。然后如果是这是90公分来讲的话，我们会评判几个点，会不会是这种尖点比较容易摔伤？那我们可能会根据这样的测试，会做这样的测试。那这是在刚刚上一场 demo 的时候发生这个，对，这个直接有破损，那这个就是一个非常好的状况。我刚才有各位讲，它发生破损了，那这时候我们的手指来讲的话，我们是不是就要看看它会不会看到实际上的一些那个测试的一些带电的部位，或者是一些比较发热的部位，这都是不行的。那我们会把实际上发生的一些状况呢，可能是拍照或者是文字描述，都会记载在我们的测试报告里面，然后再来判定它的一个结果。是，好，这个的话，刚刚跟大家介绍3大类嘛，一个就是正常模拟正常的测试，异常的测试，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这种外壳机械性的测试。然后这些做完之后呢，第4大类的话，我们就会讲到一个环境测试。环境测试指的是什么呢？就是模拟它在一些特殊的环境下面，比方说我们在正常的测试里面，做了这一颗那个 LED 的球泡灯，那我们发现，它的外壳可能会达到80度，这时候根据我们的一些测试要求，我们就要把它放到它的这个我们量到的温度再加10度。
哦，因为我们考量到可能如果你拿回家用的话，你可能会放在一些比较小的一些那个 lamp holder 里面去做。那这时候来讲，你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如果它的料是有问题的话，哦，那可能它就会发生整个这种变形的状况。那这种当然是完全不允许的状况哦，因为如果你今天是在你家使用的话，第一个它变成这样，你手你去换要拔下来的时候，你可能会触电啊，或者是如果它这些如果有一些很热的滴落下来的话，如果你下面是床好了，如果你床或者是一些沙发或什么，如果滴落到那些地方引起火灾的话，那就是不允许的。对，所以说我们环境测试里面也会模拟，那这个做完之后就放到高温里面。然后环境测试来讲的话，还会跟大家介绍一个那个雨淋测试的部分，带大家实际上去看一下。